果然是艺高人胆大，这小哥居然用一个废旧的油桶打造了一款室内取暖炉，只需往炉内放入一些菜籽油，就能让整个房间的温度高达30多度。况且它的制作过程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如此的精巧别致，真的是高手在民间。首先找来这个82年的废旧油桶，接着用角磨机切割掉顶端的提手，将一段圆形钢管放上去，并按照钢管的形状画好一个圆形，而油桶的底部和侧面也要进行相同的操作。然后再用角磨机按照标记好的孔位进行切割，已得到了一些圆形的孔洞。切割完成以后，再在油桶的表面画好玻璃的形状标线，同样是切割好矩形的孔洞。而附着在桶体表面的油漆也要用角磨机进行打磨，以使桶体变得更加干净。随后把钢化玻璃通过荷叶固定在桶体矩形孔洞的上方，以作为燃料燃烧时的观察口。别说这构造还真是细致，将4根切割好的方管焊接固定在桶体的侧面，这便是取暖炉的支腿。支腿焊接完成以后，把一根304不锈钢管横穿至桶体，而顶部的孔洞也要接好一根短管，同时涂抹一些耐火材料进行密封固定，再将2个不锈钢弯头管件依次焊接固定在钢管的两侧，以完善整体的结构。之后把风扇放入塑料桶的瓶颈之中，画好形状标线并裁切掉多余的部分，这样就得到了塑料桶的桶口。此形状的大小要与排风扇的形状一致，再在一根方管的侧面切割出缺口，以作为储存燃料的容器。随后找来一段带有孔位的钢片及灯芯，将灯芯依次插入至相应的孔位之中。接下来就可以在方管之中倒入一些菜籽油，并放入制作好的灯芯。最后就是喷上一些油漆，以对炉体进行美化处理。之后小哥将制作好的取暖炉放置在墙角，将存放菜籽油的方管放入炉体的同时，并将其点燃。而顶端的圆管上方还需对接好一根排烟管，将风扇接通电源的同时，就可以牵接在弯头的下方。这时炉内产生的热量就会随着风力的加持而吹散到房间的各个角落，因此房间的温度才会逐步升温。此时小哥用测温枪测量出炉体的温度可高达到90多度，这下小哥再也不用担心这个冬天的取暖问题了。那么对于这样的取暖炉，你觉得如何呢？